第九黄金线前进汽车生产线，小七跟我今天有机会带大家来全程直击，就是他们在异音检测的部分会如何来进行，这个是不是很重要？这很重要。其实车辆组装完成之后下线，一定要经过综合路试的一个测试，才能够确保它是最好的一个状况。对，我很怕车上在开车的时候有一些哩哩扣扣声，它真的会很影响到你行驶当中的一种感受，对不对？那他们怎么进行呢？进来加入我们的是福特在异音集合这个部分亚太专家Tim，两位好哦，欢迎你。你要带着我们实际先来做一个路况模拟路试的部分。对，待会我们先进行一个路试，那路试就是会经过我们一些颠簸的路面，那这些路面待会我们再一一讲解。好几关，对不对？对，总共有8关。8关，好，不是过5关而已，过8关，我们走。首先第一个看到的就是鹅卵石路，那现在我们来到就像是洗衣板，它就像洗衣板一样，那它指数由低开到高，会有不同的共振方式传到车里来激发异音。这有时候经过一些老街会遇到这样的状况。没错没错。然后石子路。下一个呢就是绳索路，那绳索路因为它会敲打胎面，我们就有不同的断差来激发不同可能的异音。那再来就是角钢路，也是有不同的断差来看我们内装有没有可能有什么异音。它虽然是整个距离不是太长，但各种路面都模拟到了。是的。那这个就是欧洲砖、比利时砖。那我们现在也是模拟一些其他国家或者是欧洲、南美那些可能的路面。那这个状况就是会产生一些内装的异音。这个如果组装没组装好的话，很容易抓出来哦。在这种路面上面。对。现在过的这个是一个隆起路，那下一个就是我们的弯钮。弯钮。那这个弯钮呢，跟刚刚的直钮类似，但是我们用转弯的方式来减低车速，让车体也会做一些扭曲。所以过了这8关就可以把车交给消费者了，是不是？通过检测了。我们 OK 的车会放到 OK 亚，那我们还有一个抽测的秘密的地方，待会会带你们去。这是我们的异音集合实验室。那你看到这是一个静音室，那我们控制在60个 dBA 分贝之下，所以这个环境的音频是有设定过的。对，它是一个需要安静的环境来让我们检测车子有可能发生的异音。那我看到这台车下面，4个角是有玄机哦。是的，这是我们这用液压系统来做上下震动的一个平台。那它会由我们福特那边全球统一的一个路谱。那去录制一些路况比较差的地方，路谱，道路的谱，像乐谱一样。观众朋友，你车子开在路上的时候，老是觉得台湾的路很烂，对不对？但是呢，他们据说收集了很多大数据，是不是？对，我们是由福特总部那边在全球各个地方去录下一个路谱的一个资料库。那我们就经过挑选之后，把一些比较极端或者是适合共振的一些路挑选出来，就是比较差的状况啦，对不对？比较吵的状况嘛，对不对？好，那实际上上车感受，这个很身临其境我猜想，现在在车子外面看，会觉得这个车子好像要坐那种云霄飞车啦，或者是那种，对不对？通常我们开到这种路况不太可能，几率不太大哦。那像这种路况，感觉是off road。对啊，就像在off road哦。而且这个我觉得好像不只是测隔音而已哦。对，我们现在就是希望把整车有可能就是顾客会抱怨的异音，无论是内装、底盘，或者是一些车体上，甚至是门啊。这些顾客常常会发现的事情，我们希望在场内就要把它拦堵住。测试员就会有很有经验的把那个路谱，他发现的那个异音记录下来，大概的方位在哪里。那他会到那个地方去判断说，它是金属敲击的声音呢，还是有点像是塑件敲击的声音，甚至是金属跟塑件之间的声音。那他又会再去分辨说是摩擦的呢，还是正面敲击。哇，耳朵要很厉害。我们现在这个很激烈，这到底模拟什么状况？这是哪里测到路面这么差？觉得检测员耳朵很厉害，是对不对？对，他们定期的要做一些检查，然后呢还要忍受这种我们平常听了可能会头晕的声音。好啦，真的要给你们拍拍手，拍手，拍拍手。那第9黄金线呢，带大家实际到生产线来看，然后到他们的这些集合室来看，无非也是希望我们多一份了解，就会少一些误会咯。给大家参考，拜拜，拜拜。好，看到了新车可以这样检测，不过车子一使用你几年过后，你可能还是会觉得说，中古车的车况总是不如新车好吗？所以小石，请问一下，妥善率这个时候很重要咯。好，就你的角度、你的经验，
可以建议一下吗？你觉得妥善率比较高的中古车选项？有，那我们今天有帮消费者整理出来哈，30万的预算，对，大概30万预算哈。那我整理出来，我觉得他们妥善率都算还蛮不错的。那差别可能就在于，第一台我们是这个马自达3哈，那5年左右是刚过保，其实是我觉得车的折旧最多是在1至5年以内，这是最高的折价。所以一过保之后哈，我们来接手的话，虽然保固期刚过，但是我们可以享受到，我觉得是 CP 值最高的一个时候。那图上这个马自达应该是现在新款的，所以如果我们是大概36万这个区间哈，大概2013年左右，应该是在前一款的，在前一代的马3哈。那第二个就是这个 Yaris 如果是5年的话哈，它的价格大概是在中古车价大概在32万。那它就是我觉得 Yaris 的好处就是你以后再卖它还是价格很好。实在中国很有支撑。那第三个这个 Livina 哈，我是觉得这个是推荐给哈你会有需要这个空间的这个客户，你需要载一些东西啦，或者是全家都比较高一点哈，像雷尼大这种。对，而且那它这个大概5年左右，它的中古车价大概在28万。OK， 然后最后一个就是 Mitsubishi 的这个 Co-Plus， 好 Co-Plus 我觉得是里面最便宜的。好，那主要它就是非常的省油，非常的灵巧，然后再来它的折价，让我们觉得，剩下20多万，我觉得是刚好是可以接手的一个入手的很好的一个点。而且我发现了，你推荐的通通是日系的，对不对？雷尼大，我们印象中还是觉得日系的妥善率比较好一点。妥善率比较高一点。就即使出了问题，也不会造成太大的困扰，不会浪费你太多的